好，我们看第二题，expand the following。这一题跟刚刚第一题的那个后面的题目是类似的，所以我们都是在这一边这样跟它乘进去，所以这一个呢会变成减4 x cube y，然后减那个1/3 x 2 y 加2/5。x power 4 OK 好，so 在这边的时候，我的减2/5乘10，它会变成了减4，然后减2/5乘5/6，我拿到的是减1/3，然后减2/5乘负一。拿到的是2/5，OK，然后 x 2乘 x y x cube y，x 2乘 y x 2 y，x 2乘 x 2 x power 4，然后这一个呢，它就会变成了减5/3 p cube q 加1/2 p square q square 减2 p q power 3。p 乘 q，pq 乘 p square pq，q，pq 乘 pq，p square q square，pq 乘 q，pq，q，然后我这边的负二乘五和六，拿到的是负5/3，然后负二乘负1/4，然后我拿到的是加1/2。然后负二乘一的情况之下，它就会变成负二，这样，OK，好，好，接着呢，这一题其实比刚才那些题目容易，所以 x square y square 减 x y square z 加 x square y z，so x 乘 x x square y 乘 y y square，然后 x 乘 x y 乘 y z 就会变成 x y square z，然后 x 乘 x x square y z，对，这些都不是 like term 哦，x power 2没有 z，所以会跟后面，然后这一个是 x 这个 x square 不是 like term，接着这一边这个跟它乘进去的时候，它变成 2x power 3。y power 2减 x square y power 3，所以我在这一边的时候，我的这一个2乘负二分之一，把它变成负一，就是这样来的。So 我就有 x 乘 x square x cube y square，然后 x square y cube。好，接着的这一题呢，我们这一个乘，然后它会变成负 ab power 4加 2a2b3 减44/16 a3b4，OK，然后我在这一边，我的这一个负4乘四分之一。把它变成负一，然后我的负四乘负二分之一，把它变成二，然后负四乘四，把它变成负16，正确。好，接着这一个乘。然后它会变成了负1/3a 的三次方减1/9的 a 二次方加1/6a，我这一边我有负2/3乘二分之一，我拿到的是负1/3。
然后乘六分之一，拿到-190，然后乘-4分之一，来变成加160。好，就是这样。